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好，各位同学大家好，希望大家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因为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这是圣经上神的话语。希望大家不管日子如何，光景如何，要记得喜乐的心才是良药。好，今天呢，台湾的疫情方兴未艾，丝毫没有减缓的可能性，看起来在目前可以见的未来，这样的一个野火燎原之势好像不可抵挡。那要怎么办呢？其实我在这边再三的呼吁政府有几个方法。现在很多国家开放了疫苗观光也好，疫苗入境也好，他们都无所谓啊，美国为主，这是一个目前疫情控制的比较好的国家，而且他们的疫苗过剩，任何一个人在任何地方想打，你还可以选择打什么，你打好打满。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让台湾有能力负担3-5万甚至可能还加上当地的住宿，能够花得了10万块钱的人就开放，甚至鼓励他们，让他们可以到各地方去打，而不是用打压的方式，什么不能组团啦，不能旅游啦，不能直飞啦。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就事论事，如果我们可以把一群人他们可以自力救济获得疫苗，那就让他们去舒缓一下我们的医疗资源不足的压力，把剩下的疫苗给那些比较弱势的没有办法出国的，让这些人能够减轻一些这个供需上面的压力，何乐而不为呢？好，另外 AZ 到目前为止出现了非常多的问题，我们的政府正视了吗？难道台湾老百姓，我其实在半年前就已经讲过了，台湾的老百姓可以会这样子没有选择吗？没有选择打与不打的权利，没有选择打什么样疫苗的权利，眼睁睁的看着现在年龄层越来越降低的情况之下，如果要等到像我，如果在台湾要等到我打疫苗的时候，我看我只有高端可以打，一点选择都没有，就人民要去到国外打，政府还说不能组团，不能这个不能那个，这是违宪的哦，人民有迁徙的自由，更何况是旅游的自由呢？再加上我们现在整个防疫的把关措施是逆着世界潮流，现在全世界朝解封的方向走，而台湾是要把疫情这个 3.0 继续的延长，还有人说把它弄成 2.5， 你笑死人了，不要再玩这种文字游戏。还有说你现在从国外进来台湾的人，不管你有没有打疫苗，有没有疫苗护照，都要强制采检，这个就是一个逆世界潮流的做法。当世界各国都因为具有护照疫苗而可以逐渐开放恢复正常的时候，台湾反而无视于世界认证的疫苗护照，倒行逆施，坏差地不造。所以我从这一场我们的防疫视同作战的这个疫情，我可以看出政府的无能、蛮憨以及不守法，还有那种霸权跟暴君的心态表露无遗，在我们各层的政府的心态当中，从蔡同学、苏贞昌到大笨钟都表露无遗这样的心态。好，我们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我说我们的蔡同学说谎已经不是那个，就是他说谎已经变成他这个人生当中的一个家常便饭。我一直觉得这可能跟他的家庭出身有关，他可能在那个大家庭中又是碎叶干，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他不说谎他可能很难在家里面立足，所以他必须像甄嬛传一样，他必须在后宫当中不断的靠着说谎、谎言排挤或者是这个斗争，才能够在这个大家族复杂的关系当中呢能够求一席之地。所以细汉掏斑布，大汉掏坎骨，看起来就是如此。论文们不断的说谎，现在到底呢？我们的疫苗什么时候可以打？拍胸脯保证这个高端可以解盲，没有问题。到头来呢，肯定可以在7月底施打。现在又改口了，现在说我没说。苹果日报呢，就针对从一开始到现在蔡同学所有跟这个疫苗、国产疫苗有关的发言，整理了一个逐字稿，一个字一个字的还原真相。那我们来看看到底谁说谎。首先啊，
最近的一次，蔡同学在电视的节目专访当中提到，他说被问到这个国产疫苗，他说我也再一次的告诉大家，这是蔡同学的逐字稿啊。那么先前我被提到国产疫苗的时候还没有解盲，也还不知道会不会成功，只是希望国产疫苗在七月底有一波供货，并没有说一定要在什么时候施打。这个在玩文字游戏，非常的取巧。七月底供货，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施打。请问你七月底供货，难道这货是要来欣赏的吗？还是要集体丢到淡水河的？七月底供货，不知道什么时候要施打。你的意思是说，这一群货呢，这个货，这一批货拿出来只是纯粹观赏用的。好，那我们就来看他过去说了什么谎。但是我一直说过，我说说谎的人起码要两件事情。当然睡教授也说过啊，很多人都提过，要会说谎。我们不是鼓励说谎，而是说你如果这么喜欢说谎，你至少第一个记性要好，第二个逻辑要好。很不幸的是蔡同学两个都没有，那怎么办？好，我们来看看。当然这件事情国民党也提出质疑了，很多的媒体也都提出质疑，哎，你怎么以前说的话现在都不算？其实对我来讲这一点都不稀奇啊，蔡同学在论文门当中撒的谎，这个瞒天大谎还不够多吗？每个都被我们拆穿啊，我们一边拆穿一边笑他，这是没办法。我不幸的是说这样的品格人格的人在当今天台湾的总统，更不幸的是说2300万人选出这种素质的人，这样的 IQ 的人，这样的逻辑的人在当我们的总统，这是我觉得更大的悲哀吧。这个四军统帅既没德又没能，你说你该怎么办？好，我们再往下看。好，那么现在蔡同学开始硬凹了，他说七月底会供货，但是没有说什么时候要施打，所以供这个货呢，讲了半天，这个陈建仁出来说他打了没有不适的感觉，然后一波一波股价一跌，蔡同学马上开这个记者会，难不成这批货是观赏用的？如果蔡同学今天讲了这句话，这一批货七月要供货，但不一定什么时候施打，我严肃的怀疑他，你是不是又在炒作股价，好让大家再来放空一波，过一阵子再来做多一波。这是很奇怪的事情，一批货七月底要供货，却不知道什么时候要用，那什么意思？好，我们再往下看。苹果日报呢就整理了过去一个多月蔡同学在各种情况之下谈到国产疫苗的相关发言或者是发文。第一个5月13号应该是最早吧，因为疫情升高啊，蔡同学说因应疫情升高，我稍早召开了国安高层会议，针对六大工作重点做出指示，重点三是疫苗陆续到位，鼓励施打，向国外订购的疫苗六月后会进入分批交货期，国产疫苗则预计七月底供应第一波，指挥中心也会预作规划，鼓励人民踊跃接种，也让施打有序进行。七月底供货，指挥中心呢会规划人民施打，难道是规划一年后人民施打吗？你硬凹嘛。我们再往下看，5月18号，今天我透过了视讯听取了简报，目前联雅和高端的疫苗都已经进入临床实验第二期的收尾阶段。一般这种四军统帅在一定高度的情况下，他不会轻易的去谈一个品牌，轻易的去为一个民间的制药公司、生技公司去背书，这一点不要说是四军统帅不该如此。你知道我第一个工作是在台视担任主播跟记者，那个是在民国77年左右。那个时候我们被要求作为一个记者的操守是，我们绝对不能够在节目当中去提及任何商品的名字，免得有这个替商品促销的嫌疑。我们严格到什么地步呢？
不能拍到，画面不能拍到商品的商标，足以让人辨识出这是什么样的商品。举个例子来说，可乐，你说夏天这个饮料怎么样怎么样啊？你去拍了一个画面，但是你不能看出来这是哪一个牌子的可乐。所以我们那个时候被要求到，摄影记者真的不但操守好，技术也要好。我想这是一个基本啊，不像蔡同学，他直接把这个廉雅高端呢就讲出来了。当然你可能会说大家都知道，可是大家都知道跟出自一个四军统帅的口是不一样的，这叫做代言，这叫做置入。好，我们再往下看，他说我勉励厂商加速研发，加速量产，政府会全力支持跟协助，并把关疫苗的安全跟品质，希望在七月底以前能够供应第一波国产疫苗，提供国人足够的保护力。七月底供应，供应的什么意思呢？供应就是 supply meets demand 吧，就是你的供给碰去满足了需求嘛。所以你七月底供应，却今天凹说我并没有供应而已哦，并没有说什么时候可以施打，对不对？那你供应是在供应什么呢？在供应塑胶吗？再来，我们往下看，5月18号又有一个公开谈话，这次的总统级的重点跟大家报告国产疫苗的进度，重点是两家国产疫苗廉雅高端已经进入临床实验第二期的收尾阶段，希望在七月底以前就能供应第一波国产疫苗。又来了，他现在硬凹说我说供应而已，我并没有说可以施打。那请问你供应，我刚刚讲嘛，是拿来浇花用吗？好，往下看，5月25号，重点是疫苗是对抗疫情的重要武器，正陆续到位，上周到货的疫苗最快这周就会开始施打，6月外购疫苗预计会到货200万剂，再加上国产疫苗，目标8月底国内会达到1000万剂疫苗，按接着呢还会有更多的机会。所以6月外购的疫苗到货，国产疫苗目标8月底国内会到1000万剂的疫苗。还是那句话，他今天要硬凹说我只是供货，没有说大家要施打。再来到了5月26号，这个逐字稿是这样写的，包括外购和国产疫苗，我们已经购买将近3000万剂的疫苗，将在几个月内分批到货，预计呢是在8月底将会累积有1000万剂的疫苗，我们会尽力加速到货，提供更多疫苗给国人接种。此外，国产疫苗也都在进度上，将会提供稳定充裕的疫苗，提供却不施打。我说嘛，那是要干嘛？拿来漱口吗？接下来6月21号被问到国产疫苗，我再次告诉大家，先前我提到国产疫苗的时候还没有解盲。那你既然知道没有解盲，你干嘛做宣传呢？你保证会解盲吗？接下来也还不知道会不会成功，那你干嘛讲，对吧？你干嘛欺骗大家？只是希望国产疫苗在七月底有第一波供货，并没有说一定要什么时候施打。你看看这样子的一个四军统帅的人品人格，我七月底要供货，没有说什么时候施打，用这个来凹。好，就像他在这个论文门当中一再的说谎，四部一没有，这不是我，人家说图书馆人说是你，你说不会是吧，还说有论文，有学位就有论文。所以我说蔡同学今天说到头来啊，当这个真相被拆穿之后，他会告诉你说，我当时说的是我的手臂留给国产疫苗，我没有跟你讲的是我的左手手臂还是我的右手手臂啊，我的右手留给了辉瑞嘛，我的左手留给了国产疫苗。到头来人家说那你为什么不打，他会说我没有告诉你我的手臂什么时候要留给国产疫苗。哎，这是很不入流的狡辩方式，竟然出现在我们的四军统帅，把他习以为常。好，今天呢我们要谈到是论文门，我会承袭昨天我们的突破，就是在英国这一端蔡同学快倒台了，这是我们传过来，从英国传过来的消息。那至于英国这一端呢， Michael Richardson 他的这个答辩状已经递状，这个答辩状当中透露了什么，这是我们可以讲的。那在英国方面有什么样惊人的突破跟关键的证据，
有些是我们可以讲的，有些是我们不能讲的。但是总结来说，我们宇宙之音学院海外的同学很有信心的说，蔡同学逃不过今年。好，进到广告之前呢，我们来抒发一下心里的怨气，同时也发出求救的声音。我们到 change.org 来，我们扫一下这个 QR code，进去之后就要填三件事情。第一个，按这个钮，按红色的按键，然后名、姓，还有你的电子邮件地址，送出，结束了。好，让我们能够呢，下一个目标突破50,000，可以让世界上更多人看到台湾现在真的需要被帮助。台湾现在目前面临的情况是一个相当危急的情况。Taiwan needs your help。进段广告，马上回来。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台湾现在出现了一个全球的一个怪现象，我不知道
世界卫生组织跟全球的科学家有没有吓一大跳？因为台湾的数据非常奇怪，现在当然死亡人数超过600个人，可是更骇人听闻的是，打完疫苗之后猝死的人竟然超过了120，就是1/5的死亡因素是因为打了疫苗。也就是说，每5个人打疫苗当中呢，应该是说每死亡的5个人当中有1个人是因为打了疫苗后猝死。那这样的比例高到，你不打疫苗，你还不见得这个1/5的人会死亡，可是你打了疫苗之后呢，死亡的人口里面竟然有1/5是因为打疫苗造成的，这个不是一个太骇人听闻的一个数据吗？这样的一个情况，我不知道我们的政府的疫情指挥中心，这所谓的卫福部，你不会觉得这个数据太恐怖吗？你不会觉得这个情况太值得作为一个高度的警戒，还这样子继续不当一回事？好，我们来看看这个整理出来的一些新闻报道。首先我们来看看大军的漫画。大军的这个漫画，我们给个全画面，非常有意思啊。这个右边呢，在问说，他是为了枉死的600人在哀悼吗？哦，左边说不是，no，是为了拜登的狗默祷。在网络上也传了很多啦，就是，台湾的这个死亡人数节节攀升，他没有感觉。这个高端的疫苗跌停板马上出来开记者会，拜登的狗死了，他上去哀悼，而台湾的600条人命似乎不看在他的眼里，看了真是难过呀。好，我们来看看 AZ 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把重要的标题，新闻标题念出来，让大家做个参考。打疫苗后累计122个人猝死，新北27人，台中25人，全台最多122人猝死。这个比染疫的600人是1/5强好，我们往下看这些标题啊，内文我就不讲，因为太长了。2个月大的女婴吐白沫猝死，母亲哽咽，才刚打完疫苗，死因待查。高龄翁躺在儿子的怀中离世，家属泪诉与疫苗没关吗？再来，2021年的4月16号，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对此表示，mRNA 疫苗的血栓风险可能跟 AZ 疫苗差不多。这个说法不知道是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故意，还是真的是知识不足我想大家都知道，AZ 之所以会有血栓的问题，是因为 AZ 的成分本身就有血栓的风险。那 mRNA 呢？这没有任何的相关的科学指称 mRNA 呢有相当显著的血栓风险。我想他们不会不知道。那他是在干嘛呢？你拿不到 mRNA 的疫苗，你拿不到辉瑞跟 Moderna，你今天为了要证明说哦，我有办法供应人民的疫苗是最好的，所以就要这样子来捏造事实吗？我们再往下看啊，不止血栓，AZ 的副作用再加一，欧盟说最严重器官衰竭死亡。好，那我们来看看这则新闻啊，他说毛细血管渗漏症候群是突发性的血液罕见疾病，血浆跟血液大量渗入周边的组织。那么体腔跟肌肉内啊，造成全身性的水肿跟血压下降，甚至可以造成多重器官衰竭而进而死亡。现在有个年轻男性在接种第二剂的 mRNA 疫苗之后，出现了心脏发炎症状，比例高于预期。以色列的卫生部长这个月也表示，发现注射辉瑞 BNT 疫苗的年轻男性与心脏发炎的症状存在可能的关联性。所以现在看起来，打 mRNA 可能会对年轻男性造成心脏发炎。那么打 AZ，50岁以上的这些高龄的人不建议施打，所以如果大家脑袋还清楚的话，那就很简单嘛，那让高龄的人打辉瑞嘛，对不对？年轻一点的人可以打 AZ，可是台湾现在不是，台湾现在是没有选择，这是最大的悲哀。你想打没得打，你不想打要被强迫去打，很多医护人员、第一线的公务人员要被强迫打。
所以这就变成你想打没得打，想打没得选，不想打逼着你打，这绝对不是一个正常的防疫措施。正常的防疫措施是奖励、鼓励、劝导，但是让你有选择权。好，我们再往下看。2021年4月6号，欧盟的药品管理局高官说 AZ 疫苗跟血栓的形成有关。2021年4月8号，同样一件事情啊，欧盟认为血栓是 AZ 疫苗的副作用。意、西、比、韩、意大利、西班牙、比利时、韩国发紧急声明，60岁以下不接种。2021年应该是以上吧。2021年4月8号，欧盟说血栓是 AZ 疫苗中罕见的副作用，英国让30岁以下的改打别款疫苗。哦，好，那么哦，这样应该这样讲，就是说血栓是一回事，副作用，现在把这个高龄的发生血栓的都归咎于因为他有这个其他的慢性病，这个是不科学的。因为你应该知道高龄的人口有慢性病，这是一个前提，是个存在的前提，一个不能改变的前提。如果你既然知道，你的疫苗政策在分龄化的过程当中就应该要有一些区别嘛。我们再往下看，2021年4月8号，台湾医护人员针对 AZ 疫苗的接种意愿，开打半个月只有18000个人，那现在更多了，因为被逼着你要去施打，如果你不施打的话，你就会健保不能给付，什么有的没的，那个威胁利诱，什么公务人员如何如何的啊。好，那么这个案例14228的阿嬷虽然打过 AZ 疫苗，但是昨天在家跌倒骨折送医，评估需要住院，入院前做 PCR 的检测竟然阳性确诊。母亲打疫苗后脑坏死，而悲迁放弃急救，不愿折磨她，凌晨妈妈走了。若与打疫苗有关，将积极讨回公道。台中道府施打87岁翁疫苗，家属控诉没有签同意就打了。台南的所长打疫苗后中风，子女报病因遭到了关切。新北45岁女打疫苗第3天竟然猝死，没有罹患任何的慢性疾病。疫苗不良反应是吗？台南的警所长打了 AZ 疫苗6天之后脑出血。台南首例就是刚才的这个哈，6天之后，一周之后发生了这个脑出血的情况。还有母亲打 AZ 疫苗喂母乳，2岁大的女婴隔天猝逝。母亲打疫苗7小时后喂母乳，母亲哭着说打前都问过医师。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医师分两派嘛，医师也分1450的医师、817的医师啊，那种疫苗手臂要留给国产疫苗的医师分很多种啊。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看你问到蓝的还是绿的医师，这真是悲哀。科学面临这种情况啊，我今天在那个群组当中看到什么，包括 FAPA 在内，台湾人事务协会，包括北美洲的很多的教授协会，这些联合发表声明就挺台湾了，帮台湾解释说我们的疫苗这个之所以这样之所以那样，是因为这个那个这个那个，希望台湾的怎么样怎么样。我看了以后很生气啊，你们这些人口口声声爱台湾，我其实这些人的台那个单位我大概都去过，过去我相信你们是爱台湾，今天我严肃的怀疑啊，我怀疑你们是不是阿公的同路人啊，你们是不是希望台湾的这些人民倒霉最好。你们自己在国外打了Pfizer、Moderna 任人选，你不会不知道台湾现在的处境是要打疫苗没得打，轮到的没得选，没有筛检的这个便利，而且呢被锁国，然后这个三级警戒一直延长，台湾很多人呢底层的人没有办法打疫苗，没办法工作，不知道该怎么办。这个时候你要做的事情是不是再去美化，而是要找出问题的关键。因为我们这个政府已经够傲慢了，已经够会讲理由了，我们不需要那些 mercy， 就我们不需要你们在海外讲风凉话，我们需要海外的人，如果你还把台湾人民的性命当成一回事，应该共同找出 solution。 你与其在那说风凉话，不如帮忙台湾找到 Pfizer Moderna， 让台湾可以找到更多的疫苗，
而不是去擦脂抹粉，这个粉饰太平，把台湾的疫情指挥中心政府的谎言拿来包装美化，这才是真正害台湾人呐、啊！我们再来看看，在网络上，在这个新闻当中说到，52岁男打疫苗后喘不过气，隔天死在床上。2名86岁的阿嬷先后打疫苗，同日死亡。X 光惊见肺白一片。屏东呢已经出现了6死，台南、屏东2位长者猝死，打疫苗后死亡人数达到71个人。台中打疫苗猝死的人数创单日新高，今天新增8例死亡，累计25人啊。台中3人打疫苗后猝死，70岁的老翁家中突然断气，累计超过20人亡。我现在讲的这个新闻可能是2天前哦的数字啊，没有经过这个校正回归的啊。打疫苗后猝死，台中增加了8死，创单日新高，累计台中已经25人接种疫苗之后死亡。打疫苗后死亡创单日新高，新北增6个死亡，最轻的是46岁的女性。新竹县长者接种 AZ 疫苗后亡，再加一95岁的老翁疑似出现血栓。新北接种疫苗后死亡再增6例啊！刚刚我们讲到最年轻的45岁没有慢性病史，57岁的女性打疫苗隔天血压急降，开刀急救2天后死亡。嘉义累计3死，打疫苗后93岁的妇人中风死亡。台南累计5死。台北市已经9例打疫苗之后死亡，新增3例有高血压、洗肾的病史。我讲过哈，老人家没有几个没有高血压、洗肾的病史啦，很多人都有，所以我们就要考虑，严肃的考虑，这个高龄族群适不适合打什么样的疫苗？我想这件事情台湾完全没有规划，因为台湾没有选择啊，就这个疫苗，反正我要打，你就要来打。好，工作人员、医护人员呢，你不打的话，我就看着办，我就拿健保来对付你。好，我们再看看高雄已打疫苗之后第二死，屏东增2例施打疫苗死亡的案例。屏东县公布2名长者施打疫苗后死亡，这是台湾的处境啊，你不觉得很悲哀吗？就是现在人家已经打疫苗打到过剩了，甚至在招揽观光疫苗，这个观光疫苗，像关岛，结果我们的国营航空、华航不飞，现在呢要逼着大家去包机，要包机，政府还讲说医疗行为啊，如果结合什么观光的话，这个做医疗行为这是违法的，要开罚最多300万。这不是台湾人的悲哀吗？现状广告、论文们，我们来推敲一下，为什么在海外会传出来说，在英国这一端，蔡同学没辙了，快挂了，而且今年蔡同学一定会下台，讲得这么斩钉截铁，必然是有原因的。现状广告马上回来。Stay well. Deep in your eyes, I see the truth. Just take my hand because I won't let go. Cause I believe in you. Let's share these memories and laugh a while. The things we did at 22. I know we'll find a way to make it right.
stay well. Deep in your eyes I see the truth. Just take my hand because I won't let go. Cause I believe in you. Let's share these memories and laugh a while. The things we did at 22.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AZ 呢，在台湾一直发生有猝死的现象，而这个问题比例似乎比全世界的平均值要高出好几倍。原因不详，但是政府似乎对这个问题呢，没有诚恳的去面对，也没有用这个科学的方法去了解到底发生的原因是什么，只不断的提出说，mRNA 呢也是有这样的风险，甚至比例更高。或者告诉大家说，那是因为那些人都是有慢性病的，因为那些慢性病所导致。我想这个不是一个负责任的方法。好，现在呢，在网络上流传了一篇文章，是一位叫做林玉琪博士，他分享了自己家人的一个经验，看了非常的沉痛。他这篇文章是这样写的：这个林玉琪博士呢，曾经担任过台湾同志部的资讯站中心的上校主任。好，这个工作跟曾淼红博士的有点相近，他现任职于治理科技大学。他这篇文章在网络上疯传，他说我的岳父星期三下午3点施打 AZ， 今天星期六6月19号的凌晨走了。疫情期间连最后一里路都走得很辛苦。林玉琪博士说，昨天陈时中有提到，如果要解剖确认原因的话，会补助30万的样子。悲伤时刻，谁想多花时间拿那政府补助的30万，得把亲人的遗体交付解剖，不是每一位为人子女者愿意目睹亲人死后还要继续的接受凌迟。林玉琪博士这篇文章说，他说也没有时间慢慢的煎熬，今天上午打119给消防队叫救护车，到家以后这个推给警察，警察再推给卫生局，卫生局再推给卫生所，1999再推给卫生局，讲一讲电话被挂了，最后苦等了将近4个小时，卫生所的人员出现签切结书，要我们保证说我们不会追究疫苗的药事责任。回到原点，卫生局的承办人员同意我们找葬仪社来处理，我们可以请法医行政相验。林玉琪博士很沉痛地说，家中有长辈者千万别打 AZ， 有慢性病患者千万别打 AZ， 打与不打都为难，施打 AZ 如同赌命，打就是冒着猝死的风险，不打洗肾中心会为难你，医院可能会刁难，所以当猝死统计数字落在自己身上的时候，一切都没有意义了。家中有长辈者，林玉琪博士最后的结语是千万别打 AZ。 林玉琪泣血，今天发生在我身上的110年6月19号。好，我们进入论文门，在进入论文门之前，我们再来刷一波，大家呢来扫这个 QR code， 这是在北美的台侨热心的台侨呢发起的一个活动，就是这样 change.org控诉蔡英文，他呢是向这个 International Criminal Court 去控诉蔡英文的 Crime Against Humanity， 就是违反人道行为的犯罪。大家可能会说，哎呀，这疫情是天灾，为什么要怪在这个蔡同学的身上？我想各位如果知道的话，就会认为
从我们的节目当中，或者从各个角度来看这个问题，疫情的本身是天灾，但是落到台湾今天这个地步，绝对是人祸。尤其到现在为止，我们的疫情指挥中心或我们的政府，只有摆烂的这一条路，就是它基本上用高压政策给人民带来最大不方便。但是政府能够做的最重要的事情是疫苗没有，普筛没有。接下来呢，遥遥无期，不知道该怎么办。民众要自救，还得要吃上官司，或者是被罚300万，你连出国打疫苗的权利都要被恐吓。你说这不是人祸？那什么才是人祸？好，在论文门部分呢，在英国的 Tribunal Court， 我们的 Michael Richardson 就在昨天递交了他在这个 Tribunal Court 一审的最后一份答辩状，他答辩状递完之后，他信心满满啊，充满了信心。他认为英国伦敦大学跟 ICO 这个 Informational 这个 Commissioner Office 将会无言以对。好，现在我用整体的策略来说，就是英国伦敦大学现在呢，把 Michael Richardson 询问。蔡同学1984年不是有一本论文吗？他不是说1984年送入馆内，那么这一本1984年入馆的 This is a note， 不管怎样搞丢，你一定会有入馆记录，没错吧？现在英国伦敦大学不敢伪造入馆记录，但是又拿不出入馆记录。你说论文搞丢了，被狗吃子掉了，就是 Michael Richardson 曾经形容的，他写过一篇文章说 Dog eaten， 就说被狗吃掉了，不见了。好，你说论文不见了，原因是出在1980年代到2010年代某些装潢或者 misplaced， 啊，你不知道放到哪里去了，搞丢了。那请解释一下，为什么 IARS 搞丢了， Sandy House Library 也搞丢了，为什么其他人的没丢，就独独你丢了。好，你说这个实体的论文搞丢了，那请问你入馆的记录跟 metadata 在哪里？这就是 Michael Richardson 呢，在英国的 Tribunal Court 打破砂锅问到底，还问砂锅在哪里的重要关键。就是你糊弄我，你说这本书不见了，那请问你，它不见总有不见的记录，在不见之前它是有身份的，每一本书籍都有它的书籍编号，每一本论文都有他的论文编号。蔡同学，你的同学的论文编号我们都很清楚，所以不要再掰了。英国伦敦大学呢，如果要替你掩饰，那 Michael Richardson 就说入馆记录在哪里。结果你知道英国伦敦大学做了一件什么事吗？他们说这是个人隐私，他们说一个人的图书馆记录是 privacy。这下把这个 Michael Richardson 给惹毛了，他立刻回了一封信给英国伦敦大学，他说我要的是一本书进到这个图书馆的入馆记录。这个入馆记录啊， suppose 是每一个人都应该可以查得到的，他说这个怎么会是一个隐私呢？所以他要求这个英国伦敦大学说，如果你们坚持入馆记录是隐私，那对不起，我就要向行政法院诉请所谓的 internal review， 就是我要请英国的行政法院去诉请这件事情，必须接受英国伦敦大学的内部的行政调查。也就是说呢，我们在等待英国伦敦大学对这一件事情的内部行政调查的结果。如果今天英国伦敦大学背书说，哦，对，这个入馆记录呢确实是个人隐私，那么这个问题就会一路打到行政法院，甚至呢，我们不排除对当事人或者个人提出司法上的其他的诉追。好，这个是 Michael Richardson 跟英国伦敦大学之间的书信往来。现在英国伦敦大学认为说，你跟我要的所有记录，包括口试委员，包括口试记录，包括论文的入馆记录，都是个人隐私。这答案其实很清楚嘛，连这样的公开的东西英国伦敦大学都不敢回答，那只能证明什么？
英国伦敦大学中的某一个层级的人吃了秤砣铁了心，干脆来跟你摆烂。好，这是到目前为止我们所看到的。那在英国的律师呢，跟我们请的私家侦探做了一些调查，对于一些特定的人我们都有一定程度的了解跟追踪。目前大胆的怀疑，在英国这边有些高层接受了贿赂，我想也只有这样解释才能够合理化。哎，为什么他们要不断的掩藏？难道中华台北的国力有强到必须要让英国伦敦大学配合演出吗？没有。据我们得到的一手消息是，蔡同学在2006年担任行政院副院长的时候，在台湾 Research Program 的石窟窿直接收到了48万英镑，那个时候大约3000万台币的匿名捐赠。从那个时候开始，英国伦敦大学恐怕陷入了一个贿赂式的金钱交换。这些东西呢，我们必须在法庭当中的攻防再把它摊出来。只是相当令人可疑的是，这笔48万英镑anonymous donor， 而台湾的教育部承认说确实有给英国伦敦大学政经学院的台湾研究计划补助，但是金额呢，教育部说没有那么多。好，那如果教育部没有那么多的话，那表示说教育部给的经费还不在这48万英镑之列咯？还是说在这48万英镑之列，但是还有其他人共同捐赠？这个东西在台湾的预算当中或者决算当中，行政部门动用所谓的预算是常见的，就是每一个部会出一点，然后凑齐一笔大的金额。那每一个部会呢，也因为金额小，所以某种程度可以规避监督。好，这个是在 Michael Richardson 跟英国伦敦大学在书信的互相的攻防之间，到目前为止的一个比较能说的新的发展。在美国的部分，独立观察林环强教授，好，他在昨天很斩钉截铁的说，他说这盘棋蔡英文布局了38年，但终究破局，邪不胜正。蔡英文现在正狼狈的坠入了围棋机关算尽的官子阶段。林环强教授说，收官只是程序，胜负已定，蔡英文逃不出天理良心的最后审判。好，这个独立观察又说，他说感谢多方在台湾、英国、美国三地的调查，以及许多关心论文们的朋友，我们已经掌握到许多破案的关键证据。林环强教授说，在北美跟英国已经掌握了论文们破案的关键证据，其中不少到现在仍未公开，有不少没有公开过的。这些证据已经足够推倒论文门，也足以让英国伦敦大学跟伦敦政经学院无法再硬凹掩盖这起世纪论文门的大丑闻。林环江教授讲得非常的斩钉截铁，我相信他有铁一般的证据。好，我们再来看林环江教授说，台湾的司法不值得信任，论文门的最终审判不是台湾的法院，更不是英国校方利用机构权威所耍弄的片面话术。我们始终坚信，论文门最终审判的基石是建立在教育伦理、学术诚实跟道德正义，而最后在面对我们终将摊开的关键证据，英国校方一定会低头而无言以对。这里面有几个关键词是，在北美这边，包括英国的法庭目前搜集到的证据，终将要摊牌。而摊牌之后，林环强教授认为，英国伦敦大学将会低头无言以对。最后，林环强教授还说，最后摊牌的时候就要到了。我曾经问过林环强教授说，什么时候？他说，保守的说，蔡同学今年一定要下台。哎，讲得很清楚，
国安局要不要这个了解一下为什么蔡同学今年年底以前一定会下台？好，我们再来看看。林焕章教授说，我们会鼓励英国校方鼓起道德勇气，以伸张是非公义。我们期待他们能够回忆起16世纪的时候，英格兰的皇后伊丽莎白一世一句令人深省的话。他说：“A clear and innocent conscience fears nothing，就是清澈无垢的良心无所畏缩。大家注意防疫，保护生命安全，大家加油。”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好，因为黄伟检察官呢，他去调阅了很多的资料。那在这个起诉书跟不起诉书当中，揭露了270多页的物证。这个物证啊，其实很精彩。
你知道，我们慢慢慢慢的看，每次看每次都有收获，每次看都每次看到暗藏的地雷，而这暗藏的地雷已经把这个犯罪集团是炸的是粉身碎骨。好，今天呢，我们要再揭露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我们手上拿到的这份呢，叫做国立政治大学教职员服务证明书。哎，这个有趣啊！这个蔡同学他手上的这份服务证明书呢，不知道是有人要给他冲康，还是这世界上就这么巧。路加福音八章十七节，隐藏的事没有不显露出来，所以就随着黄伟检察官呢去调阅这些证据，就这样活生生的给曝露出来。曝露什么呢？用结论来讲，就是蔡同学其实一路是国民党党国所栽培出来的党国之女，最后到了2004年，心存侥幸，因为他要争取不分区立委，因为这样加入了民进党。所以他在这一生当中呢，前半段是吃国民党奶水，后半段是吃民进党的奶水，他把两个党呢玩弄于股掌，而且在所有的他的人生历程当中，占尽了便宜，享尽了特权。这个人呢，从小到大从不走正路，全部走的是旁门左道。不幸的是，这样的人竟然当上了我们的四军统帅。你能说这不是台湾人的悲哀吗？好，来，我们手上这一份国立政治大学教职员服务证明书。这份证明书是什么时候申请出来的呢？这份证明书是在2004年的民国93年啊，2004年那个时候的政大校长还是郑瑞成，曾经是政大传播学院的院长。所以蔡同学在那个时候2004年去调阅了一份服务证明书，目的是干嘛呢？我坦白讲，我想不出来。2004年蔡同学在干嘛？2004年的9月1号。蔡英文入党，入了哪个党呢？入了民主进步党。于是他呢去担任不分区的立委。好，这是蔡同学他的一个经历。因为要担任不分区的立委，他就必须要入党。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交换条件，他在2004年的9月1号入党，担任民进党的不分区立委。那这份国立政治大学的服务证明书到底说了什么呢？好，我们看到他的字迹潦草，你一看就知道这个人呢个性也很潦草。他的蔡英文三个字没有写在一条直线上啊，好像是炸弹炸开的三个字。好，性别好，这个不管他。好，那么我们来看看他的职别，在国立政治大学职别，他曾经担任过客座副教授。民国73年8月1号到75年7月31号，非常的奇怪。1984年的8月1号到1986年的7月31号，如果他今天是拿到了博士学位，他不会去当客座，就是这个客座客的非常奇怪。再来，他的副教授是在民国75年8月到民国79年的7月。他的教授是在民国79年的1月到80年的7月。另外还有一段是在82年啊开始。重点在于这底下有一段字眼啊，非常的耐人寻味。我们来看看啊，他这上面在国立政治大学的教职员服务证明书上，他的备注栏，而这份文呢是93证人字第029号，他的备注栏上写什么呢？他的这个政治大学的教职员的服务证明书的备注栏上写的是客座副教授，系一教育部扩大延揽旅外学人回国任教案，聘任占教育部员额。也就是说，这个客座副教授是一个应试，量身定做，因人设事去把它生出来的一个用教育部的海外延揽学人回国任教案。换句话说，蔡同学在申请政大法律系的时候，其实是被政大法学院打枪的。
就是说政大法学院并没有打算聘这个人，理由不详。如果今天蔡同学真的是英国伦敦大学政经学院毕业的法律系的博士，那那时候在1984年的那个时候啊，绝对是全台湾甚至全亚洲都是凤毛麟角拔尖的。按理说台大、政大、中兴随便任何一所大学的法学院随你挑，真的，我不开玩笑啊。我当年能够进到台湾大学教书也是因为我从 Wisconsin 毕业，那我拿了博士，而且我有实务经验在电视台，又是台大的校友，所以我占了一点便宜，没有透过任何的关系，我是逐级的一步一步的审查，而且一步一步的试交，然后论文审查，就这样啊，然后进到台湾大学担任副教授。可是蔡同学的这个经历就非常的奇怪，你看哦，政大不要他，而教育部为他升了一个名额，这个名额很有趣，就是这笔钱啊，这个政大客座副教授的这个薪水，我教育部专案，这个名额啊不占政大的缺，你们不要他没关系。好，我给了一家，就是说我教育部升一个名额给你，然后由政大来买单，就说政大来吃下这个教职员的缺，那这个缺是我教育部给你的，这有点像什么？你想要教书吗？爸爸买给你啊，这个爸爸就是教育部，而这教育部背后的爸爸呢，当然是蔡杰生咯。所以不知道有什么通天的本领，在1984年代，一个勒马饭店经营八大行业的蔡杰生，有这个能耐把他没有拿到博士学位的小女儿，硬是跟教育部要了一个名额，用教育部的员额、教育部的预算，让他在政治大学担任客座副教授。从这份文件的曝光啊，我们其实可以大概可以知道说，为什么国民党在好一段很长的时间当中，对论文门这件事情似乎是不感兴趣、不闻不问。甚至还有一些党国大佬呢直言说蔡英文的学位没有问题，其中的代表人物呢像郝龙斌啊、吴敦义啊，这都是我们辗转间接直接听到他们对蔡同学的博士学位呢是背书的，是力挺的。当时我就觉得很奇怪啊，你说吴敦义因为没有留过学，他只有台大历史系毕业，情有可原。哎，郝龙斌自己的在美国这个 Massachusetts University 拿到了博士学位，又在台大教书，他难道不知道一个博士论文应该长什么样子吗？他难道不知道一个博士受审在台湾啊审查的时候应该经历哪些必要条件吗？那这就奇怪了啊！现在我们终于稍微了解了一些端倪，就是说哦，原来蔡同学当年应该说他的职场生涯的前半段2004年之前都是国民党党国体系栽培下的党国之女，连进到政大去教书都是刻意用教育部扩大海外延揽学人的方案帮他凭空创造了一个缺，连你看他的升等主持的人都是部长李焕，因为当时啊，他的相关资料一直被考选部被外交部来来回回的打枪，考选部还曾经要外交部去询问说英国伦敦大学到底是什么性质的学校，他拿这个学位到底是什么学位啊？当时英国伦敦政经学院到底是怎么样授予学位的，但这个蔡同学修过哪些课啊？有什么样特别的性质，因为外交部跟考选部发现说这个蔡英文呢，当年在1983年的时候他的所有的证件跟相关的历程跟一般在英国留学的人都不一样，没有听说过有人这两年可以拿 1.5 个博士学位的，所以开始展开逐级的调查，最后被李焕给摆平了，最后被蒋经国啊，那时候就派了总统府秘书长马基壮去疏通，最后政大不买单，他就凭空升一个名额给蔡同学，这个就是所谓的客座副教授这个职务，系
一、教育部扩大延揽旅外学生回国任教案聘任，占教育部员额。我问过当时在这个年代在台湾的学界担任主管或者是教职的人，他们左摇右晃，他们说他们印象中哈，在他们任教的阶段当中，不管台大或政大或者国立大学，没有听说过有聘年轻刚毕业的博士客座副教授的先例。他说没有发生过，没有听说过。因为通常这个客座副教授呢，或者客座通常啦，通常要么客座就是客座教授，不太可能客座副教授。客座副教授就表示你 junior， 就说你是比较菜的菜鸟。你比较菜的菜鸟，通常你不会有太多显赫的学术背景或者是什么样的履历，所以你要被聘为客座恐怕会有一段距离。那所以在那个年代会聘为客座教授多半都是在国外享有盛名，但是呢他不愿意在台湾待长时间，所以可能是 on sabbatical leave 来台湾一年，好，他在一年当中到某个大学去兼任，去担任一个客座副教授。所以像蔡同学这样子，假设他博士学位拿到了，博士学位一拿到，不循正常管道去申请副教授，反而是到政大去申请客座副教授，这个太不寻常。那么教育部呢也特地为他量身定做，用这个延揽海外留学生回国服务方案，硬是凭空生出了一个员额。这个员额呢是教育部的，这个意思就是说，我总统府压下去要你政大买单，结果你政大既然给我推脱，那好，没关系，那我们大概学度也丢，但是这个名额这件事情我管定了，这个名额由我教育部直接拨出来。这个就是蔡同学当年进到政大的兼任到政大的这一个客座副教授的由来。看了以后你会不会觉得毛骨悚然，这真是一个神秘的女人，这一生从头到尾都不走大门，从头到尾都不走正道，连进入政大教书都要走旁门左道。所以呢，她如果真的是去贿赂了英国伦敦大学的高层来替她的论文们解套，我觉得寻她以往做事的轨迹，我一点都不会觉得奇怪。好，破案的整个关键有一个相当大的部分，就是在蔡同学的这一本 This is a note， 全世界都找不到啊。那么在蔡同学的床头至少有三份，我们讲过嘛，总统府魔术秀的那个一页一页一页的，另外就是在英国伦敦的 Women's Library 看到的那一本，但是那一本呢却是由一本母本把它影印过来的。所以在英国伦敦大学的 Women's Library 的那一本 This is a note 中间有很多影印的那个光线不匀的黑影，所以可见有一本拿来印成在英国伦敦政经学院 Women's Library 的那一本母本。所以蔡同学他的论文至少有三本，那为什么那本母本不敢拿出来呢？那本母本如果有颇有年代，那也没有，就是说他把那本拿出来不是更具说服力吗？答案到现在还是莫衷一是，但是极有可能就是说那本床头保留的那本的题目不是 Unfair Trade Practices and Safeguard Actions， 而是 Safeguarding Domestic Market， 前后串不起来，牛头不对马嘴，谎言都不起来。好，今天呢我们要到了这个 This is a note 啊，这个 This is a note 呢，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怪字在哪里。这个怪字的332页倒数第三行左边第一个字出现了一个字叫 permissible P-E-R-M-I-S-S-B-L-E， 某量的斯莫量的斯，没这个字不在这里，原来还少了一个 I。 permissible 是 P-E-R-M-I-S-S-I-B-L-E， 来每日一词。
好 ，permissible 呢是允许的、准许的 ，allowable approval 啊就是准许的、批准的、容许的。在 Cambridge English Dictionary 上面的造句是 ：Is it permissible to 这个 make 啊、my car 啊、？Is it 啊、？I'm sorry， is it permissible to park my car here？Is it permissible to park my car here? 就说我的车停在这里是允许的吗 ?Is it possible? 或者 is it permissible? 啊不是 possible, 是 permissible. Is it permissible? 就是这是不是允许的 ?Is it permissible to park my car here? 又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刻。今天要分享的是上帝的话语在约翰福音14章27节。耶稣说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赐给你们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圣经上面耶稣很明确地告诉众门徒说我赐给你们的跟世人所赐的不一样你们不要忧愁不要胆怯再说一次请大家不要忧愁不要胆怯彼此共勉祝大家平安喜乐，有个愉快的夜晚，我们明天见。